趁着粉丝老妈不在家，偷偷的把他90多平的房子扔出去了一大半，把原来这个满满当当的餐厅变成现在这样空空荡荡的。小姐妹为了少挨揍，决定把地面重新铺一下石塑地板，扔了3天，把2个卧室和客厅扔完了，好多大家具也清出去了。在新的家具进来之前，把这个地板先铺上。原来是地面砖，也不准备给它敲掉了，就直接在上边铺，所以这个门和门框就必须得给它搁一块去，要不然那个地板铺不进去。铺地板的师傅早上8点就来了，他修着门，我把门口这个地方给它倒出来。这一堆是前几天扔垃圾的时候还没收拾出来的，大部分都是衣服，想卖还没卖掉的那一堆。桌面上这些东西全都不要了，基本上都是一些空瓶子，还有一包阿姨没吃完的中药。我一直以为桌子底下这2个箱子是空的呢，原来底下藏的东西好多都是吃的，有无花果、山楂片，这个手撕我都没看是啥，是牛肉吗？我就光去看日期了，扒拉了半天全都过期了，就那几包手撕牛肉没过期，还有个米桶，这一堆全都是过期的了，都给它扔掉。这2双鞋也不要了，我都没问小姐妹，她在某个视频里看着直接告诉我那个鞋也扔掉。没改完了，扫扫地，然后开始铺地板。我在收拾上一套房子的时候，小姐妹就说这个屋要铺地板，然后我们来量的尺寸，所以我第一天来收拾屋的时候，这个地板就送过来了。小姐妹就可着急了，天天问我娥姐什么时候铺地板。我说最起码得把大件还有家里该扔的东西给它扔出去，这样铺地板的时候少挪点东西啊，要不像厅里那个大沙发、大电视柜，再加上卧室里的床啥的，挪得多费劲呢。铺地板之前，这个地面我都是喷油污净给它擦出来了，前2天都是用钢丝球蹭的，今天着急就直接用拖布拖的。这边也不是很脏，喷点油污净一擦就挺干净的。好多人说这个地砖挺好的，为啥非得换这个地板？说实话，我看的也挺好的，但是小姐妹觉得客厅中间还有那个小餐厅那个地方坏了好几块地砖，丑的不好看。再加上这个房子装修已经有20-30年的时间了，瓷砖缝里面好多脏东西，她瞅着不舒服。还有就是她想尽量的让这个房子焕然一新，等阿姨回来的时候她少挨骂。我现在感觉她不光是挨骂的问题了，我感觉她指定得挨揍了。2套房子都扔得空空荡荡的，主要阿姨以前防她就跟防贼一样，钥匙都不给她。这回这2套房子收拾全都是找人开锁进来的，不知道阿姨回来是什么样的态度。但是小姐妹对她老妈真的是挺有孝心的，偷偷的给她扔东西也是为了她的健康考虑。特别是上一套房子，就那种环境下一进去她指定得不舒服，就不说在那住了，就是偶尔回去找点东西可能都不行。门口这一堆大部分都是能卖的，我说不要钱了你全拿走吧，大哥没干，只挑了他自己要的，就这点破烂送了好几次也没送出去。铺地板那天小姐妹回来了，她说这个空调也给她卖了吧，不要了。她应该是看到评论区好多人都说这个空调这么多年了肯定全是细菌，她就不能看见那2个字，只要看见那2个字这个东西肯定得扔。花了50块钱让大哥把这个梳妆柜还有家里这些衣服垃圾啥的给清出去了，没送出去，最后还是花钱往外丢的。这一天没干什么活，但是可忙活了，一会儿卖东西一会儿收东西。小姐妹发这个沙发啥的到了，我这一看优惠给我吓一跳，快递小哥还说这钱都可以买一套了。我说这就不懂了吧，旧的没有甲醛。小姐妹主要是担心这个问题，地板还没铺完，我把这个放沙发的地方给它收拾出来了，正好收废品那个大哥还没走，又花了120块钱雇他们给抬上来了。这次收拾屋，不管是扔还是往家里进东西，小姐妹都是花钱找的人，我基本上没怎么出力。这个茶几的腿悠的过程中还掉下来了2根，等会儿看看能不能给修上。小姐妹说要是能修上的话就不用找他们理赔了。我看这沙发包的挺好的，在道上还整脏了，特别是那个靠背上，等明天约一个洗沙发的来给它清洗一下吧。铺完一个屋我就开始收拾一个屋的卫生。这是小卧室铺完地板的样子，你们是喜欢地板砖还是地板？要是我个人而言的话，我比较喜欢地板，但是我感觉这个颜色好像稍微深了一丢丢。但是小姐妹是那种特别喜欢复古风的，师傅铺的地板我就抽空能收拾点就收拾点。这个大衣柜之前只擦了里边，外边没擦。8点来的，铺到下午5点半。师傅铺完地板得拍个视频，所以我俩一块把这个卫生收拾出来了。就这石塑地板老沉了，当时搬地板那个师傅一次扛1包，我还笑话过他呢。后来我一绷不是那么回事儿，1包就有好几10斤。他那天是整整扛了3-4个小时，
头一天铺完的地板，第二天约了一个洗沙发，约了一个洗空调的，一大早就来了。这个洗沙发我是第2次见了，第1次见的时候还是在石家庄给那个小姐妹收拾屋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我弟媳妇还说呢，应该让我小叔子去学学这个。洗空调来的是一个小帅哥，小姐妹说等过2天把那套房子那2个空调也给他洗一下。空调一会儿就洗完了，沙发比较慢，我也不能干在那看着，所以我就过来把这个门给擦出来了。这个大卧室的卫生就属于是抽空干的了。看这个沙发洗完以后确实干净老多了，你还别说，这个沙发摆在这个屋里确实比原来那个好看多了哈。我扭上了一个腿儿，这个腿儿按在这好像还不对，我想把它扶起来看看那个腿儿按上合不合适，结果刚按上去那个腿儿又趴窝了，中间那个洞变得老大了，已经扭不住了，得把它堵得严实一点。我找了一个翻边块塞了2节，这样扭上去以后可紧了。后来我发现这个腿是在中间的，应该是怕中间往下塌吧。我看了一下，正好缺的那个腿属于是后边的，所以我就直接给它靠到墙上了，特别稳当。暂时先这么放了吧，等我上网上再买一个腿回来给它安上。这个电视柜属于是实木的了，像这种就不能喷油污净了，必须这种光滑的面才能喷油污净。实木的就直接用那个魔力海绵擦就行，擦的挺干净的。它如果是上面有一层清漆比较滑的话，是可以喷油污净的。就是那种原木的哈，不能喷，一喷它就吃到木头里面去了。还有就是油污净用之前一定要在一个小面积的地方先试一试，它喷完以后不损伤物体表面的时候，你再大面积的去喷。我把这个电视擦干净摆上了，茶几稳稳当当的，啥事都没有。后面的插座也给它擦干净，每个插座上面都有好多那种白的涂料。这个角落的东西看看能收到柜里就暂时先给它收到柜里吧。就这个角落放这个风扇正好。昨天你们不都说这个柜子后边发霉了吗？应该给它拆了。小姐妹又动了心思了，今天还跟我说让我给它拆了。待2天我把后边的板拆开看看啥样。这是个乳胶床垫，老沉了。这箱里都是一些小来小去的东西，还有好多碗，等最后1天的时候再归拢吧。厨房还没收拾，碗都不知道往哪放。我这归拢了半天，我发现只有床垫子没有床呢，他们是一起邮来的。我本来还想把主卧给收拾出来一起拍呢。后来一问小姐妹说，邮的当天那个床的腿就坏了，所以她就没让邮，直接给丢了。后来又在网上买了一个铁艺床，但是好像商家发货发晚了，本来是周1发，周5才发的，等下周2才能来。本来我以为下周2都已经回大连了，没想到这活还挺精干的。这个小茶几放沙发旁边怎么样？我是真不知道它应该放在哪。像这墙面黑的，或者是小孩用笔画的那种特别脏的，可以试试魔力海绵擦或者是小白膏，都好用。小白膏的效果能更好一点吧，我就感觉这个石塑地板拖地没有木地板好拖。收拾完了来看看前后对比吧。这是客厅之前没收拾的时候，这电视柜沙发啥的确实是挺占地方的，现在换成小姐妹邮回来这种简简单单的，看着舒服多了。沙发旁边的东西等最后1天一收拾就没了。阿姨这个主卧以前的床都扔出去了，新买的床还没来，等到了以后放张床就好了。我感觉肯定没有床头柜。这个是小卧室，梳妆台扔出去了，小姐妹说这个大衣柜也要往外扔，我还没来得及给她往外扔呢。小姐妹属于是极简房，家里多一样东西她都难受。不过这个客厅东西少了，瞅的是敞亮多了。